我叫蔡玉萍，我是塔城市达斡尔族民歌传承人。小时候呢，我还是受我的母亲的影响大。那时候呢，我记得我父亲一吹口琴呢，我妈妈就跳起来了，我也就跟着跳啊。所以呢，这就是从小就这种爱好。到了我们的传承中心了，走吧。80年代初呢，就有人整理了我们的达斡尔族的民歌，搜集整理了将近70-80首歌。这个是我们专门建的这个达斡尔族歌曲民歌这个学习群。好的心，我人民，杭州罗面三更歌，他的这个那的节奏，我家民给我别歌。那我们平时也选出来一些歌曲，加上音乐，加上伴奏。我们达斡尔族里面也有很多歌唱的好的这样的演员们呢，把它演绎出来、唱出来，而且载歌载舞式的这样的表演出来、唱出来。我们新疆的达斡尔族呢，已经在这生活了200多年，我们的语言、风俗、文化呢，一直就这样保留下来，完整的保留下来。